哎呀，怎么还不来啊？这个滚蛋！喂，小宝，你到哪里了？怎么还不来呀？行了行了，不要来了，我走了。不要来了，我已经走了。娜娜，娜娜，你怎么才来啊？你知道我等了你多久吗？娜娜，我是隔离上临时有点事情处理了一下，然后回去换了一身衣服。对了，上次我跟你说的事情，你和你爸妈讲了没？娜娜，我爸妈的情况，你又不是不知道，这钱，他们肯定拿不出来的，这事只能靠我自己了。靠你自己？靠你什么呀？靠你自己这个婚还结得成吗？娜娜，这个婚是肯定要结的，但是你爸妈要的彩礼实在是太多了。现在谁结婚不要彩礼啊？再说了，20万在我们那里算够低的了。反正我不管，没有的话叫你爸妈去找亲朋好友借。之前我妈做手术，就是问亲戚朋友借的钱，现在还没有还清呢，怎么好意思再开口向他们借钱呢？那我不管，反正我爸妈说了，这个彩礼钱必须拿过来，没有的话这个婚就结不了，没有的话你自己看着办。娜娜，娜娜，你听我说。走开。喂，小俊，我最近准备结婚，手头上有点紧，你看方不方便？哦，没事没事，我再问一下别人。喂，强哥，我最近准备结婚，手头上啊有点紧。你看一下你那里方不方便？啊，没事，没关系，没关系。哦，那你加油啊！喂，老板，今天不行，我孩子感冒了，我得回去看看。要不这样，明天中午12点。哎，行行行。小宝，好巧呀。娜娜，好巧啊。你怎么在这？刚刚老婆打电话给我了，说孩子感冒了，回去看一下。啊，你结婚了？对啊，我们分手之后，我家里给我介绍了一个对象，他不嫌弃我家的条件。我们结婚以后，有时候挺怀念我们以前的。但是人只能往前看，要面对现实。我现在跟他过得很幸福。行了，不跟你说了，我先走了。小宝，娜娜，我告诉你，以后你遇到对的人，请你好好珍惜。不要提那些他根本办不到的事情，让人心有余而力不足。喂，怎么了？什么？哦，好好好，我知道了。
神啊！姐，你怎么来了？刚才可乐给我打电话，说你病了，你得了什么病啊？上次医院的检查结果出来了，医生说我得了癌症。癌症？没事的，娜娜，现在医疗这么发达，一定会好的。我们手上现在哪有这么多钱啊？化疗真的太贵了，我不想治了。一定是你姐夫来了，我去开个门。娜娜，没事的，无论如何都不能放弃，咱们一定要坚持治好为止。这样吧，姐名下还有一套房，我把它卖了，拿去治病。姐，你们不用管我，你们刚买的房，不想让你们因为我又变得一无所有。傻妹妹，我是你姐，是你唯一的亲人，我不管你，谁管你啊？放心吧，没事的啊。小丽，你出来一下，我有事跟你说。怎么了？你心怎么这么大？把房子卖了，我们怎么生活啊？你要是敢卖，咱们就离婚。离就离，等着治病救命的，那可是我亲妹妹啊！你做人怎么可以这样啊？你知道她得的是什么病吗？癌症。那可是个无理的，万一治不好，我看你有多少钱往里面扔。行了行了，你别说了，万一让我妹听见了，她得多伤心啊。就这么决定了，房我卖定了。卖完就离婚，随便你。姐夫呢？他是不是不高兴了？没有，怎么会呢？他公司有事，他先回去处理了。他叫我跟你说，叫你千万不要放弃，一定要把病治好。好了好了，我先去把房子处理一下，尽快把钱打过来。你就安心养病吧，我先走了啊。姐，娜娜，你这么着急把我叫过来有什么事吗？姐，我今天过来是来给你送东西的。送什么东西啊？姐，给你。这是什么呀？姐，五年前你义无反顾地帮我治病，为了我你家也没了，婚也离了，要不是你，我可能早已经不在了。现在轮到我报答你了。这是我给你买的一套房和一辆车，你收着吧。一套房，一辆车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啊？姐，当年我病好之后，我就不停地努力赚钱，我发誓我一定要还给你一个美好的家和一个幸福的生活。现在我办到了。姐，你拿着。小娜，我是你姐，我当初帮你，那也是一个姐姐对妹妹应尽的责任，你不用这样的。姐看到你现在这么成功，姐很开心。这些你留着吧，赶紧找个好人家嫁了。姐，你拿着吧，等我嫁人了，让我老公再买。你妹妹我现在可厉害了。你就不要拒绝我这当妹妹的对姐姐的一片心意了。姐有你这样的妹妹啊，姐感觉到自豪，这个姐就收下了，谢谢你。姐，那我公司有事，我先走了。嗯，
去吧。